现在水位已经达到跟这边持平，所以闸门打开。我们看看我现在下边的这个水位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水位和下面一级又差几米。现在前面的相差已经很明了。好，现在船可以过来了。前面还有高差了，水面高差，你快点嘛！我看他要过来，过来以后把闸门关掉，然后再提高这边的水位，达到平衡时就可以放行了。这种原始的人工的方法太笨了。等它传过来，然后关闭闸门，然后再提高这边的水位，达到和这边相同的高度，它就可以开闸放船。好，我们看它要不要关闸门？哦，正在关闸门了。我们今天来的真巧，就遇到它开闸、关闸、放船。好，闸门马上要关闭了。OK， 闸门关闭。好，这边开始放水了。你看这有2级，这也有闸门。等会儿把水放平以后，再开这边的闸门。这个水好像很快，几分钟了。原来我搞错了，我原以为是这边高那边低，这是西边了嘛？塞纳河的西边低，东边高。那么从这儿这个点呢，这个水呢是从下面的点，在多少米外的桑德利下面的河流，塞纳河里面水引过来的。我以为那边很低，起码比这边低20多米。可是现在这个水位是相反的，应该桑德利那边有很高的水位，高于这边的20多米，从那边倒过来引入这里，然后进入巴黎圣母院旁边的塞纳河。我以前想的是相反的，以为从塞纳河引水进来，然后到桑德利汇入那个塞纳河。那现在是相反，那边水位高，这边低。
还要一会儿。现在5分了，可能要在7分左右到8分。你看上面聊天的、开船的和岸上的、码头的人聊天打卡。我们今天的运气不错，正好就遇到要开闸看船，有这些闲逛的。很有味道啊！水差不多平了。这边也要开闸放水了吧？OK。还在等什么？哪里开闸了？OK， 开闸放水。开闸放水，开闸放船。这水有多深呢？想当年这个运河，拿破仑1世建造。再开另一班。就一个千斤顶、万斤顶，船开始过来了吧？这什么船？不知道，是私船还是公船？上面还有几个小国旗。过来了，往前面走去。前面的闸口都打开了。刚才这家人看了半天，现在也离去了。很多人来看风景。流浪汉、鸽子、流浪汉。
好了，我们继续往下一个桥走了。